全部男友对我比较好，你自己说他有对我比较好吗？他每次都对你比较好。那是因为三民主义不当所用。我给你三本书，你看了吗？现在教改都已经不念三民主义了，我还有在念。你听爸爸的话，说我不是个好东西。你才不是因为我没念书，你一定是听我爸爸的话，说我不是个好东西才不疼我，对不对？兄弟，爸爸真的是这样讲的吗？你不是孤儿吗？你好，欢迎收看《音响世界》，我是黄慧玲。我们介绍过很多表演艺术，但是从来没有谈过即兴剧。即兴剧是什么呢？它要跟观众一起互动，完成一场演出。因为这样，所以你永远不会看到两场一样的表演，难度非常的高。我们今天很高兴邀请到勇气即兴剧场的朋友们来聊聊，要有多大的勇气才能够站上即兴的舞台。首先，我们邀请勇气即兴剧场的黄伟翔，伟翔你好，慧玲好，大家好。王思维，思维你好，慧玲好，大家好。还有我们今天的团长吴少贤，少贤你好 ，Hello， 慧玲大家好。好，我们刚刚虽然讲了什么叫做即兴剧，可是讲老实话，我觉得这真的是一个非常困难的演出，以及我们还是先请团长来跟我们解释一下，到底什么叫即兴剧，好不好？是的，简单来说，它就是没有剧本的戏剧。对 ，OK， 然后我们每一场呢，会演员还没有站上台的时候都不知道自己要演什么，我们都是站上舞台之后才向现场观众要求建议，然后呢，从观众所提供的建议，我们演员才在那个舞台上面从无到有的把故事创作出来。对，好，虽然说是从观众那边得到建议，可是得到建议的那个方式也很不一样，对不对？我知道你们每一次每一天晚上的演出都有很多种不同的形式。我们可不可以举个例子，什么叫做从观众手上拿到建议？我们就是会问观众问题。OK， 如果我们今天要演的是一个短剧的话，我们就会先介绍我们等一下这个短剧的形式是什么。是，比如说是会一边演一边把观众刚刚入场的时候帮我们写的一张纸条，就是抽起来当做台词的这种形式的话呢，我们可能就是会先抽一张纸条，然后直接就把这张纸条上面的观众写的那一句话，对，可能是任何的一句他最近有曾经说过的话，或者是他有联想到的一句歌词，是，然后我们就从这句话开始，就立刻开始了这个故事。OK， 然后或者是其他的形式呢，我们比较多的是直接问观众问题。我们可能会说，各位观众，可不可以请给我一个职业？什么职业是有穿制服的，或者说可能会说，各位观众，请给我一个什么东西是圆形的，或是有一台车咻从你面前开过去，你觉得他要去哪里？我们可能会问，就是在每一个故事演出之前会问一个问题，然后得到一个答案，对，然后就用这个答案开始就要演了。听起来真的难度很高，而且不是说普通的高，因为每一个观众你碰到每一天晚上的观众都不一样，没错，他会给你的指示都不同，这还不能像魔术一样，有些你就是不是有一个人在台下跟你串通好，然后对就对，所以你们可不可以大概举个例子？如果说把慧玲当做一个就是观众，然后我们可能会问说，各位观众，我们现在需要一个建议。请告诉我什么东西是在大卖场可以买得到的？问我，没错，所以我随便给答案，没错，我要给几个，我现在好紧张。你可以就是扮演好几个不一样的观众，提供给我们几个这个建议，然后我们来接受一个建议。大卖场可以买到的东西，卷筒卫生纸，卷筒卫生纸，好，马桶刷，马桶刷。汤匙，汤匙，哇，好没有创意哦！我听到卷筒卫生纸，我们接受卷筒卫生纸来开始这个即兴剧，然后我们就会开始。对，我已经跟你说过不要拉这么长，可是我上厕所的时候就是一次要抽三张，奶奶都是这样告诉我的啊。妈妈现在把你接回家来。你不要再把奶奶习惯带回来，好不好？我们现在，你可不可以听妈妈的，折两折就好了。那我折两折之后，你就不会再把我再送到奶奶那边去了吗？
你就会一直都陪在我身边了吗？郭襄，来，妈妈之前忙，而且跟爸爸离婚之后，才没有空照顾你。现在妈妈升职了，有多一点时间把你留在台北了。妈，你别哭嘛。那好，我以后我抽两折半，好不好？这样奶奶教我的我也会，然后你教我折的我也会，这样。就大概像这个样子。卷筒卫生纸也可以演出一个剧情哎，而且你立刻就进入一个角色，然后他可以理解你要演什么。嗯，我就也丢出了一点什么，然后我的伙伴再丢出了一点什么，所以其实我们是在堆叠当中越来越知道我们是谁，我们在讲什么样的感情，说什么样的故事。对，而且两个人之前发生过什么事，就是短短的台词里面就立刻。我刚刚就想说，我本来准备要笑的，你知道吗？可是我就愣住了，真的演得非常好。我知道，我其实之前我有去看过你们的演出，你们其实演出有好多种形式。刚刚是一种，观众给了卷筒卫生纸，好，你接受，然后你就演一个戏。对。可是还有很多种其他形式，对不对？我知道你们有一种是，每一句台词都要用问句做结束。没错。这个也好困难，就是每一句都一定要是问句，每一句都是问句。在演戏的过程当中，每一句都是问句。例如说，例如说，请给我们一个问句。我现在给你一个问句，你可以给我们一个里面有你也有我的问句。好，我们今天晚上要吃什么？我们今天晚上要吃什么？这里面有我，okay, 就是有啊，要有我跟你，是不是？对对对对对，都其实都可以啊，我们只是一个问题问观众这样子。好，我接受。我们今天晚上要吃什么？我们今天晚上要吃什么？你刚刚不是已经问过我了吗？不是说要去吃贵族世家吗？我今天穿的是洋装，穿去吃贵族世家是不是很不得体啊？丽玲，那你到底想吃什么？我们可以去吃三妈臭臭锅吗？三妈臭臭锅不是前天才吃过吗？吃过不能再吃一次吗？你是觉得我的工作不能让你吃贵族世家是不是？你为什么不去吃我喜欢吃的？你前天不是喜欢吃三妈臭臭锅？那你现在到底喜欢吃什么？我现在到底要不要开车？你可以先停车吗？你没看我刚刚已经停下来了吗？我们能不能先把话讲完之后再开车？我们还要不要在一起？所以你现在是打算跟我分开了吗？是你，我们为什么都要因为这种小事一直吵呢？是你先跟我吵的。我先跟你吵，是你原来说要吃这个，你不是现在又要吃这个？是谁？大概就是这样，演再演下去，这个访问就已经结束了。可是真的很厉害哎，所以男生女生吵架都是因为这样吧？就是一个这个形式，我自己就是练习了之后发现，就是真的在现实生活中，如果你要跟一个人吵架，就是你会发现每一句都是问句，真的。这个台词机器，我还有一个经验是已经在一个剧的最后的，对，我们要。其实，在月球上的一群人要回到地球，那我的伙伴说好，我们就要用这个方法回去。你觉得怎么样？已经是个 ending。对。然后我指我的台词机器，他说我不知道。然后但是已经要 ending， 然后我就说我不知道还有什么比这个更好的方法。然后就我们就开回去，然后就刚好就结束这样子。好聪明、哦。要去用上他那个点。对。原来你不是孤儿。我们是低收入户家庭，所以才会来住这的、啊。妈，所以你是有爸妈的孩子吗？我们是有的。所以你要带走我的约翰？怎么样，神父不行吗？我最近说了什么都不知道。我当初我没有说过，就当初我虽然是你这个孤儿，但是约翰要留在这里。为什么，约翰？你是我的小呀小苹果。思维其实在剧场里面已经十年了。在勇气即兴十年。我觉得思维你这句话写得好好，你写说
你对于即兴的领悟，不要等看懂了才上台，嗯，让我们一起在台上弄懂。嗯，可不可以跟我们谈一下你对即兴剧的领悟是什么？好。我在认识即兴剧之前啊，比较是裹足不前的人，但是认识即兴剧以后，教我这个当下就是先行动。所以因为我们没有剧本，所以我们无法事先准备好，知道我们是因为什么原因，所以我们要去做它，因此我们只能先去做它，然后我们再回头过来一起去和用合作的方式去知道我们为什么这么做，所以我们永远都是要先冲出去。 好，伟翔的那句话是即兴不是凭空无中生有。所以你们即兴演员的平常排练到底在排练什么？我们可以想象的就是一个舞台剧你要排练都要拿到本，然后你要背台词，你要知道走位，可是你们平常排练到底在排练什么？因为即兴演员跟一般有剧本的演员很不一样，我们是一种编导演必须三合一，自己要完成编，没错，没有剧本嘛，对，对不对？也没有导演会告诉你说这怎么演啊，在舞台上面要怎么移动，做什么动作，什么情绪，所以这些我们都必须在排练场里面去练习。所以我们通常会用那个运动来比喻，就是我们在排练场里面会做的事情，就是像运动员，我们上场比赛之前也不知道我们会就是上场会发生什么事，对，但是我们还是会练习啊，练各种的技巧，练习就是在排练场我们会练习就是如何合作在一起说故事，然后呢长的故事跟短的故事有各种不同的说故事的节奏，这些可能性都是必须在排练场里面不断的练习，把它变成一些能力之后，上场之后我们要拿出这些能力来互相合作在一起，想办法把这个没有剧本的这出戏演下去。我知道你们好像有一种形式叫超级导演，没错，超级导演是长篇的即兴剧，那它很特别的是我们一场会看到三种不同剧种风格的那个长篇即兴剧在舞台上上演这样子。那像我们最近在演出的就是琼瑶的风格、轻功的风格跟科幻的风格。OK， 所以像轻功的风格呢，我们就得要练习像轻功那个年代怎么说话，还有轻功里面会有的东西，会彼此称呼的方式都跟现代截然的不同这样子。所以譬如说我们会做个练习去如何把这个现代会说的话翻译成轻功那个时候的一个背景这样子。例如说是的，例如说如果说我现在就是对我的伙伴丢一句现代可能会讲任何一句话，我可能会说这个你现在就是要搭车去找你的妈妈。父亲大人，那么现在小女立即乘马车进宫里面去觐见母亲。是的，类似像这样子，就是我们会去做一个这个翻译，然后呢就要把这个语言把它调整成这个清朝这个年代会讲的话这样子，然后所以不同的风格都会有不同的方式去就是练习怎么进入到那个风格里面这样子。对，好，我们刚刚讲到就是观众还蛮重要的，但是有没有碰过那种真的很麻烦的观众，你们真的很难招架，有这种事吗？我自己的经验，我现在想到的经验有一个是我们的形式是偶戏，演员们呢你只能负责自己的表情跟声音，可是你的身体呢完全要由观众来操控，然后是在演出的过程里面呢，观众其实他就是在一个某个意外的状况下呢，他把台上的两位演员呢就是整个弄倒在地板上了，OK， 所以我们本来是站着在被操，然后后来我们完全的倒到地板上，然后在一个意外状况下呢，他同时把两个演员弄倒了，但是当时那个观众有点惊慌，因为他觉得他会把我们弄坏，可是我们马上把他用到剧情里面，就是姐夫，我真的好喜欢你，我不能忍受了，然后就是把解释为什么身为妹妹的人扑倒了另外一位男演员。然后接着他就说我也不能等，然后接着另外一位演员马上开门进来救急说我的丈夫跟妹妹你们两个在做什么，所以我们就一起合作把这个状况用进去，非常合理化为什么两个人会扑倒在地上，没错，所以观众有时候很俏皮这样子，对，有时候他不是有心的，有时候他是故意的，有这种调皮的观众吗？纯心的来就是想要挑战一下你们
到底可不可以接住我的招？有这种，有、嗯。但是我会觉得在台湾来讲，我整体平均来说都觉得观众可以再更俏皮一点。嗯、那所以也就是说，像那样俏皮的观众，并不是占大多数这样、嗯嗯。有时候，观众很多时候还是会就是蛮不好意思跟我们互动的，然后甚至会觉得、嗯啊、为什么我要进来剧场看戏，还要就是跟你们在那边丢接一些点子，所以观众有时候会是害羞的。嗯、所以其实对即兴演员来说，最棘手的观众可能是没反应的观众。那碰过吗？我们就要一起合作，把那个没反应变成一个是台上的点子，而不是一个麻烦、嗯。那是我们都接受的一部分，用上它，而不是对。像我们那个有一个形式叫台词机器，就是演员一边演的时候呢，我们会请两位观众坐在台前，然后拿着麦克风，也就是说他们就是台词机器。演员在演的过程中，任何时候可能会指那个观众，请他吐出一句台词，然后演员都要立刻用上。然后你刚刚说的没反应，我们不时都会遇到观众就是一指了之后，他可能就会愣住，我有个惊讶，然后那我们就要。就把用上，所以他的角色就会这样子，就会立刻用上这个所谓的没反应。这个台词机器，我还有一个经验是已经在一个剧的最后的，对，我们要其实在月球上的一群人要回到地球，然后我的伙伴说好，我们就要用这个方法回去，你觉得怎么样？已经是个 ending， 对。然后我指我的台词机器，他说我不知道，然后但是已经要 ending， 然后我就说我不知道还有什么比这个更好的方法，然后就我们就开回去，然后就。刚好就结束这样子，好聪明，要去用上他那个点。对，看见自己身上有的跟去看见你现在对手的演员身上有的，因为光那个看见本身就可以说故事。从刚刚听到这里啊，我真心的觉得一个即兴的演员真的要非常，除了要很灵活之外。而且还要非常有想象力，你要有什么特质，或是你最好怎么样，所以你可以成为一个好的即兴演员呢？我的感觉是呢，就是我们就是回应你刚刚说，我们是不是要读过很多书，很博学这样子？我们在训练一个即兴演员的时候呢，初步我们的概念都是去看到你有的部分，所以呢，并不是说我开始成为一个即兴演员之后我开始读很多书，还是说我以前就读很多书，所以我有很多知识才可以成为即兴演员。我们的基本的相信是每一个人，我们里面都有很多东西，只是你懂不懂得去看到你有的那些东西，所以我们反而是要做非常多的练习，是去让每一个演员看到自己有的。而不是看到自己没有，是，而每个人有的东西都会很不一样，对，所以我们像我们现在八个，就是剧团里面八个即兴剧演员的组合，每一个人的背景、受过的教育、来自的家庭都非常不一样，每个人擅长的东西都不一样，所以我们都各自拿出我们有的东西加在一起，就会不知道会创造出什么故事，所以我们的这个前提是这样。两位觉得呢？如何成为一个好的即兴演员？我原则上还蛮同意刚刚孝贤讲的，以及看见自己身上有的跟去看见你现在对手的演员身上有的，因为光那个看见本身就可以说故事，然后你把那个看见的东西你把它说出来，然后这个故事就会开始进行，比就是你可能我要去想象一个我听到那个东西去想到什么东西，要把它想得很完整再说出来，倒不如你现在看到什么我就。你这边脸上脏脏的，你刚刚吃了咖喱饭，那他就开始了。对，那就只是因为我真的就是我好好的看了我的伙伴，然后他这边真的有一个什么东西，对，然后我只是把它说出来而已，那他就会回应我这个说出来之后，我们就开始了这个故事。所以即兴演员常常没事开始对话的时候就演了起来嘛。这个在排练场其实就是。对，就是对，有可能无时无刻我们都得要在很短的时间就要开始，对，就其实只是笑，也许只是演员迟到了，孝贤问他说你为什么迟到？然后他就讲了一个我刚刚被外星人绑架的故事。这个时候我们就要使用理性，对对对，这个时候感性是不管用的。那时候我们是演员本身而不是角色，所以我们就会用理性去跟他对话。然后我刚刚我也很同意孝贤跟伟翔刚刚说的，然后我觉得还有一个是接受，接受自己跟别人的同与不同。
然后还有练习把焦点放在自己以外的世界，我觉得这很重要。因为常常我们都如果只在注意自己的话，其实我觉得会就是常常我们在注意自己的时候，第一个就是会看到自己没有什么，不会注意到自己有什么。在即兴剧其实是很重要，它是一个合作的艺术，所以如果我只注意自己，其实我正在错过现在我的伙伴身上以及舞台正在发生的事情。对，所以我要当我练习把我的焦点放在我自己以外的世界的时候，其实我可以有很多看到，那里面就已经有无数无数的东西，我们永远都玩不完。好，我觉得这个观察真的还蛮棒的耶。就是我记得我曾经访问过一个相声演员，他说相声演员最厉害的真的不是去练嘴皮子，他说相声演员最厉害的是你要去观察你旁边的人，每一个人碰到了什么事情会有什么反应，或者是这两个人正在讲话他们发生了什么事情，然后说这些所有所有都可以变成你创作的来源。对，观察真的是一件蛮重要的事。是，好，最后我真的很想要再看一次刚刚我们在聊天的时候你们说到一个很有趣的剧种，就是火星文吗？是，对，可不可以再示范一小段火星话？要我们要从一个建议开始，然后请你们那个切换一下。 OK 火星切换。是啊是啊是啊，那还是告诉我们一个地点好了，这个世界上什么地方这个很冷，就是可以请慧琳给我们一些合欢山。合欢山。OK， 好，好，那我们就用合欢山。法拉第特莫，法拉第特莫，舒比娃娃。多巴蒂德，多巴蒂莫，那巴蒂多巴，出，小明，叮，为什么有枸杞？不是，我想说你身体不太好，我们现在在合欢山这么冷，我想帮你补点血。可是你知道我不能吃枸杞的啊。美惠，你可不可以？叮，法拉第多巴呢？法拉第多。法雷蒂托，徐明，枸杞也不能吃，红枣也不能吃，到底还有什么补血的东西你可以吃？我不是这个意思，你不要大惊小怪。好，我把它喝完好不好？叮叮，这边叮懂吗？这边是懂吗？是不？徐明妈，徐明，红叮吗？在蜜月的时候啊，来到合欢山，人家说只要我们不吵架回去，就会在一起很久哎。太厉害了！从火星话先开始。对。Okay. 今天真的非常感谢三位来跟我们介绍即兴剧。其实，在勇气即兴剧场，每周都有很精彩的演出，请大家一定要去支持他们。谢谢，谢谢，谢谢，谢谢。